子琪，你知不知道你要当哥哥了呢？阿姨肚子里面啊有个宝宝，你想要弟弟还是妹妹啊？子琪，你的体质较有过敏，有啥物袂用食的，你先去甲餐厅的人讲。你真超工呢！你拄则问子琪有啥物问题？子琪接下来要待在台湾，那我问他想要弟弟妹妹，也是对他示好啊。你问到好囡仔拢无法多回答，这叫示好哦。我若不是因为我好囡仔听到歹听话，拄则我就直接把你甲曹姓的代志讲出来。我知道你们对我不谅解了。也觉得我肚子的孩子未必是少峰的，可我毕竟是少峰的现任太太啊。他前妻的孩子回来，我还笑眯眯的，光冲这一点，你们应该给我点好脸色，对不对？嘴里讲啊，真好听啦，心里咧想啥，只有你家己知影啦。不管安怎，我拢爱甲你提醒啦，大人的代志袂当牵连着囡仔。子琪是我的干那孙，你莫想要。对我有什么注意？阿妈，我是真心跟子琪互动的。是真心的当然没问题，阿姆哥合理。子琪这个囡仔就敏感的，我拜托你讲的较注意，卖问到好囡仔不知道要怎回答。好，我怎样了？不过，嘉玲，你跟子琪真的要住进叶家来吗？你到底是想要问啥？我是觉得嘉玲跟子琪最好不要住进家里，他们住大业饭店就挺好的。你给我什么理由啊？少峰，你还要选举呢，前妻跟前妻的小孩住到家里来，外面人知道还不知道怎么做文章呢，会影响你的得票率的。那个，他们如果住进大业饭店的话，这样饭店员工对外面也有交代啊，大家无话可说。同款的代志，你爱问几解？这个问题我早就回答过你啊。嘉玲是情某，因两个离婚啊，也不过翁仔某阁是好朋友。只要囡仔回来，会当住同一个厝内，这表示少峰伊做人成功。是啊，而且嘉玲本来就三不五时都伫个饭店嘛。我嘛定出出入入，迄问题计只真正要写，早都写我金屋藏娇啊！搞不好是曹先生他们先忍着呢，等到投票前做专题攻击你。不然我看这样好了，嘉玲跟子琪也别住进大业饭店了，更不要住进叶家，这样大家都无话可说了，都没什么好写的了。你唔免底下操烦呐，嘉玲跟子琪都住伫厝内就好。阿妈，选情瞬息万变，你都不怕子琪回来事情变得更复杂？我看这个家吼，上复杂的就是你啦。这个家啊，和你母甲乱七八糟，你若真正希望较单纯的，就是你啊，你上应该搬出去啊。说来说去，你就要赶我走就对了，你根本就没有拿我当一家人。难怪子琪回来，你们都知道，就瞒我一个。亚芳，你是局外人，你来评评理啊！少峰跟嘉玲的儿子回来，要给阿妈惊喜，连你这个亲家大姨子都知道，他们就瞒着我。你说他们是故意给我难看，对不对？你别这么激动，莫别安尼想啦。啊，可能是今日来这也无住在，才无跟你讲的。何丽，你假错，卖给安大啦。何丽，这顿饭是我约的，名单嘛是我选的。你有啥物代志就针对我啦，卖多代志遐尼多，当冤相讲。好啊，说就说。妈，我是错了，我是做了对不起少峰的事情，可是我也真心忏悔了。你何必拉着大家一起排挤我呢？你在钢铁摇八叉。我就是对你无满意啦！你的前科遐尼多，台人放火有你，讨客遐毛你，
你有什么面子，搁待在这个家继续留落去？我没有像你一样把大家耍得团团转。少峰的身世，你藏着掖着，十几年之后才让大家知道，你都能继续留在这个家里了，凭什么我不行？你说个道理给我听听啊！何丽，你是小鬼啊？今天的事情不是我的错，是妈的错。如果你们公平以对的话，让我知道这个事情，我不来送饭也无所谓。你没有给我起码的尊重吗？你后悔了，卖供了。你替妈出气，你孝顺，但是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内心也难看。你的身世也不是什么光彩的事，你不是王雅芳。今天我走了，你就能面对你自己了吗？你们来啦！阿姨，你可是你没来啊？我都说要来了，还能说话不算数啊？而且阿姨也没有机会跟你多聊会儿天。子琪，你觉得阿姨这个人怎么样啊？你妈跟阿妈应该没有在你面前说我很多坏话吧？没啦。那就好。子琪，你看你也长大了，应该懂事了。这次回来这个家，你应该希望咱们家一家和乐，对吧？你有这个想法就好。你看啊，你爸跟你妈现在已经离婚了，跟你爸重组家庭的人是阿姨我，而且阿姨现在已经怀孕了，你应该不希望阿姨的家庭被破坏吧？真是个好孩子。那可不可以请你以后少缠着点你爸，你尽量多陪陪你妈呀。我想那不应跟我爸说话啊，因为你这样会造成阿姨的困扰啊。像今天这种活动啊，以后能免则免。阿姨怀孕了，常常不舒服，我希望你爸有时间可以多陪陪我。那是不爽快，你应该在厝给休困啊。你以为我想来啊？我还不是怕你妈利用你接近你爸。我可不许任何人抢我老公，你妈也一样。你想想这啊，我妈怎么样呢？才怪！我看你妈接你回来就是走的第一步棋，接下来还不知道出什么奥博。阿姨，你在外面当心跟我妈拍位，你还做不礼貌的。你人小鬼大哦，你现在教训我。阿丽，你要仔细讲一下。我就问子琪，他除了喜欢打棒球，还喜欢什么其他的运动？子琪，干嘛呢？是啊，阿姨，等下我会跟我爸打球，你会跟我妈开讲。你的电话现金多，你真是无发现有点。好。爸，咱来接球。好啊。你的手哦，牙关的，手腕拿出来，好，来，嘿，哦，嘉玲，我知道子琪回来，你很高兴了啦，我也不反对他们父子两个在一起，只是，可不可以不要在少峰选举的时候？你这个有什么意思？少峰现在明明在忙选举，子琪却拉着他爸打棒球，你可不可以跟子琪说一声，不要在他爸这么忙的时候还要陪他玩，很累。因爸阿囝遐尼久无见面，会想要送一个真正相啦。搁再讲，少峰虽然无用选举，啊，不过也是需要运动，对伊身体较好啊。可少峰也有年纪了呀，而且晚一点他要去拜票，这么折腾下去，谁的身体受得了？阿姆哥，看少峰的体能，跟他就好呀。他是不想让子琪为难，在硬撑。你跟少峰离婚了，可以不顾他身体，
我可不能不顾他身体。好了，我会当了解你的顾虑，啊，若无我袂仔细联系。我叫少峰留下歇困，后夜当陪你。这才对嘛，自己的儿子自己顾好嘛，也不能都赖在我们少峰身上。哎，少峰，哎，你当歇困啦，我袂仔细联系。哦。你不用我赶紧去一下，不然会感冒了。哎，你陪子琪玩就好了，少峰的事情你不用管。对。那家里去凊彩讲一下，领导叫你那边干嘛？事情哪有那么简单？他明明就是趁机要对你放电，是你自己太迟钝了。我不是要跟你玩这个。子琪，手腕快用来嘞，阿姨会先给来，好。哦。啊，哦，头好晕呐，不舒服。啊。你是观众啊？啊。啊！啊！头，谁呀？啊！啊！哎呀！何弟，拍死啦！还是我带你去有医生看。不用，张嘉玲，你省着点，不然妈知道了之后，又要说我奴役你。不过张嘉玲，你还真行呢，生了个儿子替你出气。他还好不是什么三铁选手，不然呢，铅球都到我脑袋上了。阿姨，今天是我不对，你别针对我嘛。哎呦，你阿姨是头在疼，所以讲话较大声，不是在针对我。既然你不是跳过去乞求当阿姨的，那你也跟阿姨讲啊。阿姨，我乞求乞伤大力，才会无实力乞求你。我不是跳过去啊，是的。嗯，你还说你不是故意的，地方那么大，东南西北你不丢，偏偏丢我头上，你还说你不是故意的，什么叫不小心丢太大力，你丢球给你妈接呢，你不会控制力量，你就在说我爸在边看我看球，我想要表现才看到大力啊，假使我真的是跳过的，我会直接承认，不用说不出来。哦，做错事了还这种态度，留学生怎么样？留学生就能不讲礼貌啊？何丽啊，他子琪在生球没事给你牵着，在第一时间他也给你回信了啊。你敢有需要这样对一个孩子大小声啊？他明明他就是故意的，他也不承认，说话横着呢。我看张嘉玲把儿子叫回来就故意跟我较劲的，子琪，你讲，你敢真正是挑工的？不是啊，我头拄仔应该说啊，啊，不过阿姨一直讲我是挑过的，我才讲会较大声，而且我头拄仔搁甲伊回一摆事嘞。好，安尼你先去房间休困，爸爸来甲阿姨讲，吼。我是他后妈哎，我说他几句怎么了？子琪该回事的该解释拢做啊，你要骂嘛还有站在。阿哥有，妹妹把人囡仔的进前，你把嘴背有紧。我徛在你边呀，就算你无尊重我，你嘛爱尊重少峰。你连少峰都敢做人是立牌，哪里你都有影白吧？